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来到包面说。这期话题我们说的是，如果中美因为台海问题发生冲突，受到最致命打击的是谁呢？将是日本。最近新闻媒体报道说，如果佩洛西参访台湾并引发中美冲突，可能会使日本陷入无所适从的境地。这个说法呢，有一定的客观性。美国哥伦比亚大学的国际关系专家富美子佐佐木，这是个日本人日裔，他说，一旦台湾海峡发生突发事件，日本别无选择，只能站在美国一边。所以如果日本一味的支持甚至是鼓动着美国与中国的军事对抗，日本有好果子吃吗？因为日本拥有众多的美国空军或海军陆军基地，再加上地理位置，这意味着日本在冲突的时候根本无法置身事外，后果是极其严重的。台湾问题如果不能和平解决，激化成中美之间的冲突的话，那么最受伤的就不一定是中国的台湾，很有可能是日本。从根子上讲，台湾问题本身就是日本造成的。日本在甲午战争中打败了清政府之后，强行割走了台湾和辽东半岛。1896年发生了所谓的三国干涉还辽事件，日本在德国、沙俄和法国的压力下被迫放弃辽东半岛，但是台湾就仍然留在了日本的手里。此后日本在台湾实行了残酷的殖民统治，抹除中华文明，混杂日本的血脉，试图完全去除岛上原住民对中国走松的认同。国民党的残兵败将逃台之后，蒋氏父子致力于将台湾打造成反共复国的基地，台湾成了西方反华势力遏制新中国的发展，打压中华民族复兴的重要的工具和筹码。如果台湾回归，中华一统，中国的发展将没有任何人可以阻挡，中国在亚洲的地位将没有任何国家可以超越，而这一点恰恰是日本最不愿意接受的事实。所以呢，在美国的纵容、挑唆和怂恿之下，美国政界对于台湾问题是屡屡发出刺耳的声音。在7月份的最后一个星期3个日本前防卫大臣石破茂、滨田康和中岛民久，以及上议院的议员清水孝之一起参访台湾，并且会见了蔡英文。在会谈中石破茂说，如果佩洛西真的访问台湾，台湾当局将不得不承受大陆的愤怒。石破茂扬言，在它发生之后，我们应该考虑采取哪些协议、法律或者是军事行动来遏制这种情况。这就是说，日本和台独分子一直就是沆瀣一气，早就在谋划阻止中国统一的勾当了。不过呢，让日本右翼反华势力无可奈何的是，今天的中国早就不是晚清时代的中国了。早在抗日战争时期，共产党领导的八路军新四军就让日军尝到了滋味，灵活机动的战略战术，敢打硬拼的战斗作风。到了抗日战争后期，日军连他最擅长的刺杀格斗也打不过八路军的。再后来，甚至是骑在日本头上作威作福的美军，经过朝鲜战场上的较量，也对解放军敬畏有加，从此断了与解放军进行陆战的念想。到了21世纪的今天，中国的军事力量除了看得见的兵力数量的规模、武器装备的先进程度和数量这些有形优势之外，我军在正规化现代化程度、日常训练强度和官兵的精神士气这些无形的实力上，也远远不是日本自卫队可以比拟的。在这种情况下，日本要是胆敢干涉台湾事务，会发生什么情况？如果台湾仅仅是靠自身的力量以武拒统，大陆的老百姓肯定还是倾向于悠着点打。如果日本干预台海问题，那舆论就会变成要把日本往死里打，哪怕最高决策机构决定用核力量对日本做手术，也会得到绝大多数中国人的支持。日本有大量的美陆海空军基地，这里面包括横须贺佐世保岩国、嘉手纳、那霸、普天间等等。一旦中美因为台湾问题进入武力对抗，那么日本的这些美军基地群肯定要参战。对解放军来说，绝不可能放任日本的这些美军目标不打。如果日本自卫队直接参战，战争规模升级，中方将不得不考虑对日本本土的战略目标进行打击，对日本的海上战略运输通道进行阻截，以摧毁日本的战争潜力。再升级，中国将可能要考虑一劳永逸的解决日本。这就是日本如果打算追随美国支持台独以武拒统这个岛国的前途和命运。那是积极作死，引火上身，
还是老老实实明哲保身呢？我认为日本的选择并不多。好，这期话题就到这里。